老话讲酒嗨伤肺，这句话应该倒过来，其实是肺伤才酒嗨，长期慢性嗨嗽说明肺系，也就是肺和气道出了问题。西医上讲，咳嗽是一种气道排异反应，异物进入气道，气道通过剧烈咳嗽将异物排出来，所以咳嗽是很多疾病的一种表现，要查明原因，多数要查病原微生物，根据结果调整用药。中医认为感冒是一个独立的疾病，临床中很多小孩子，尤其在冬季感冒了，开始没有咳嗽，3到4天左右就开始咳嗽了，说明病邪到了肺了。因为小孩子脏腑娇嫩，不耐寒热，开始几天咳嗽、黄痰，这时候一般家长和医生都会用疏风、清热解毒的方法，过几天痰逐渐变成白色了，治疗没停，但咳嗽没好，很多家长开始着急了。这时痰是白色的、清晰的，这种就是中医的痰饮了。伤寒论上讲，病痰饮者，当以温药和之，这个时候要用温一点的方法了。继续疏风清热解毒，就不仅不去邪，还容易伤人体阳气了。所以他这个时候疾病变化了，但是治疗思路没变。咳嗽首先得和几个急性或者严重疾病鉴别。第一个就是哮喘，哮喘很急，发病呼吸急促，张嘴、耸肩是一种气道闭塞的表现，要及时用药哈。还有一种就是肺痨，这种是传染病，会有干咳、咳血、潮热、盗汗等表现，如果疑似，现在就要到定点医院诊断及治疗了，普通医生是没权利治疗的。还有一种急的是人大气道卡住了异物，随时可能窒息，很危急呀，那可以用海姆立克法，大家可自行搜索。那咳嗽要止咳化痰，前面说了，要看是热痰还是寒痰，热痰要清热化痰，寒痰要温化痰饮。痰黄色、粘稠一般是有热痰，痰白、稀薄一般是寒痰。第三种就是一生气、一上火就咳嗽，痰不咋多，咽干、口苦、胁肋胀痛，情绪波动较大，这种属于肝火犯肺，需要清肺泻肝火，顺气降火。第四种呀就是肺阴虚，这种表现就是干咳，痰里面有血丝，午后低热，全红，还伴有盗汗，口干消瘦，这种就要滋阴润肺，化痰止咳。细心的你可能发现了，第四种与前面说的肺痨很像，的确，肺痨的一些阶段就会出现阴虚火旺的状态，但是阴虚火旺不等于肺痨。那还有最后一种就是肺气虚寒了，这种咳嗽声音都比较低微，气短，痰都是清的为主，色白，容易神疲乏力，懒言少语，面色发白，自汗，这种就要补气润肺，止咳化痰。那还有外感，就是感冒发烧出现的咳嗽，分为风热、风寒、风燥，这里不面面俱到了，需要注意，内伤咳嗽不容易立刻好，一部分人体会比较虚弱，容易牵延反复，重点在于提高身体机能，增强肺和皮毛的抗病能力，要多做体育锻炼，平时可以按揉迎香穴，迎香位于鼻翼旁，鼻唇沟中间，有很好的调理肺气的功效，还可艾灸足三里穴，足三里是强壮保健要穴，在小腿外侧，犊鼻下3寸，胫骨前及后1横指，很好找。最后再给大家讲解一下痰，少痰多属于燥热、阴虚，痰白属于寒，痰白而干属于阴虚，痰黄属于热，痰液腥臭可能有肺脓肿，痰咸多属于肾虚，痰甜属于痰湿哈。